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八九。最近我看到一条影片之后，我才发现，哎，我错了。中国的房价跟租房超级便宜，而且物美价廉，品质啊非常的良好，台湾人啊都非常的羡慕。要是有这样的租房品质跟这样的价位啊，台湾人肯定能省下更多的钱。那话不多说，我们马上带大家来看一下这条关于中国上海租房的影片吧。你好，请问你在上海租房一个月大概多少钱呢？50块钱。不，一个月啊？对，一个月50块钱啊？一个月50啊？50人民币啊？哎，在上海这个县城最近的地方，能租到5块钱的房子。这段是一个半层是吧？这看起来应该是上海的郊区。你也知道，上海市大概范围从台北市到新竹这么大，所以这个地段看它的房型跟后面的这个山况啊，接着继续带大家来看啊。好，这是一个抽屉是吧？因为这就跟个柜子一样啊，就跟个柜子相当于一个抽屉了啊。哇、哦，这是你的房间啊！啊，你看我被子都放在这儿，啊，就坐在这儿啊。还有厕所怎么样？这个不是这个，反正就是胳膊两个胳膊都伸两个杆，右胳膊能伸两杆，左胳膊就只能这样了啊。啊，这是一米多一点啊，一米多点。哇哦，这上面是一个，这上面是个房梁吗？啊，对，这个相当于房梁了吧？哇，这是一个斜顶的一个房梁啊，斜顶的。对，那你睡觉怎么睡？睡觉只能这样睡啊。这个是美国海豹突击队的睡法啊，这个叫人家是2分钟睡眠法啊。我也学习了一下，感觉还能适应啊，还可以的。哇，他这样睡觉非常符合中国功夫啊，那个错骨分筋法有没有？错骨分筋的睡，非常的赞，然后又离这个天非常的近，很像那个西方以前那种哥德式教堂，对吧？离天空越近啊，就代表你死后越能上天堂的这个机会是越高的。那中国、啊、也是一样啊，师以长技，以制夷，学了这个手段啊，接着继续带大家看。你是真的在这里住啊？不是作秀，或者也不是为了直播什么的，的确是在这生活。是吗？你开，哎，他怎么开不了？他是那个声控。哦，他得摸一下是吗？你看，还声控呢，是不是？我们台湾人一些，比如说像我家，还要弄手指头去按。多落后，100年前弄手按，现在还在弄手按，人家用声控。小米、小爱，开灯，啪，多进步啊！繁荣哎、欸，繁荣的要命啊！是你的，就是那个寺庙附近的那个垃圾堆捡的这个垫子，还没一个蓝色的还没垫是吗？这个绳子我打算把它这个给它稍微绑一下，然后上面挂点东西哈。啊，等于是做一个空中的一个储物是吧？啊，对，挂点毛巾啊，是啊，对吗？床、啊，然后被子在上面，衣服啊，然后还有一些吃的，一些吃的一些纸巾，然后一些肥皂啊，还有我这个小零食啊，齐全的啊。是人家所需的这个维生素，我都每个都准备了一盒，然后再买那个20块钱那个10斤那个面饼啊，就是泡面的面饼、啊，给它煮一下，然后搭配着这个吃。吃也是吃的非常省，有没有？买一堆维他命，维他命也可以吃好几个月，对吧？然后买一块面包，面包里面撕开来，加一些维他命，包着一起进去吃，非常营养健康又省钱。看，不仅食物的钱省下来了，租房的钱也省下来了。5年之内当上高富帅，迎娶白富美，战胜台湾省，人均走上40万美元巅峰，不在话下。接着继续带大家来看，就是自己的一些衣物是吧？啊，对，买就衣物，还有洗澡啊，这个洗头的这个用品啊，我的牙膏啊，这些牙刷都放在这里。就这个，我们大家再给大家展示两个这房间的特点，你真的得从远了看才能感受到它，看上去真的很像一个小的一个抽屉。好，大家可以打开了。然后其实整体其实也就1平米左右。是，1米7的人住在1米5的房子里。已经就是完全整个人在这个房间里面了，跟他在入户的感受上。给大家一个概念啊，1平米大概等于0.33台湾的平方，也就等于他住的地方啊，在台湾是0.33平，比监狱的待遇还要差。你看，我们换算一下，他1平米才50块人民币，等于220块台币。像他这样的条件啊，应该是领低薪或是连低薪都不到。所以你看，扣一扣什么5险1金啊，扣一下他的房租、吃的、喝的，哇，一个月估计还可以存到1000多块哎。洗澡就去公共厕所洗澡，对吧？吃别人就用别人的水电，这个生活品质那是一个赞一个绝啊！插座是旁边的那个大哥啊，让我在他那里用一下电。我就白天的时候稍微给手机充下电，晚上的时候反正人不在的时候，我就把这个给弄掉了。对啊，其实我们生活中还有很多别的需求，比方说上厕所，那怎么办？洗澡。白天的话可以去河边300米外的那个公厕所啊去上一下，然后晚上的话就用那个瓶子稍微解决一下。那洗澡呢？洗澡大瓶，一个大瓶子，我在厕所里接了一些水。
毛巾啊，沾点水，在身体在这里面就关着门擦一下身体就这样子。啊，在也是在房间里完成的一个擦拭。嗯、啊啊，是。你说你现在在那些寺庙做义工是为什么呢？嗯，因为本身的话，他们那边就是可以去免费吃饭，但是我就是光吃人家的这个免费斋饭也不太好啊，然后又收拾一下东西，拖一下地，或者是摘一下菜什么之类的。嗯，相当于以工抵薪嘛。这边其实我们的这个房间从这边出来还有一个蛮大的区域，虽然占不直，但这块区域，你是用来干嘛的？对，放点这个平时用得到的这个杂物，里面放不下去的就，稍微在这里先放一下。还有这个行李箱也是在这里放着的，因为里面地方实在太小了。你原来你多大今年？25。啊，你25。对，想着去大城市，看看能不能做点就是正常的工作，攒点这个钱。嗯，对。后面好像下雨了，声音越来越大了。这个水管它也不通啊。这个水管原先人家那个很多网友都哎，现在才把起来，有点晚了吧？我现在是把它当成一个放东西的架子了啊。行。然后这是我在网上买的5包这个方便面，用了6块钱，差不多1块钱一包吧啊。然后拿这个寺庙接的热水给它倒进这个袋子里，给它泡个几分钟，软了之后就用这个筷子给它吃了就。就是这个，对，这个是啥啊？这个也是我最近新搞的一个小灯啊，也是那个某宝1块钱买的。哇，然后这个要是没电的话，就先用这个顶一下，这个用来充电。嗯，那就谢谢，那就今天先到这了。你看，拜拜。看，怪不得我说他们啊，比起我们台湾人更刻苦耐劳，更吃得了苦，才能成为人上人。那个我们台湾说存不到钱的，起码我们薪水领得比他高，对不对？那我们领得比他高的薪水，其实在台湾啊，我们也可以找到这种1平米的房子，说不定更低耶。当然啊，这样的生活条件也被很多这个舔共的台湾人称，你看中国啊，非常的伟大，复兴去那边赚大钱啊。殊不知如果你生活在中国，如果你是一个非大城市的人啊，你想要去大城市打拼的话，说不定啊，这有可能是你的待遇。你看他25岁啊，在中国还不用当兵，对吧？我们台湾男生还要花个4个月或是1年来当兵，等兵单或是服兵役，真正出社会可能是23岁甚至24岁，所以他远远比我们多了1年多的时间。结果呢，生活还是如此的艰难。所以啊，如果你在台湾没有能力领到高薪啊，你不要想在中国做一样的事情可以领到更高薪。其实你们大家去看几年前的中国连续剧叫做《30而已》，里面讲到那个王曼妮啊，王曼妮也是农村的孩子，对吧？然后他来上海打工，就有拍出来啊，也是一开始超级穷的、啊。后来凭借自己的努力才当上高级销售。那他再来上海打拼的时候呢，是跟大家住那种大通铺，像当兵的那种房子。可是讲真的，在台湾大家不会，基本上我这一代我弟那一代的，我没有听过有人出去是去住大通铺，像大学宿舍那样的合租，为了省钱压低房价，没有。所以那些舔共的台湾人在觉得中国很棒的话，然后又嫌台湾啊什么各种贵啊各种贵啊，还不如中国好。那我想问，你怎么不在台湾实践中国那样生活的方式呢？我相信你实践，你一定可以存到更多更多的钱，比中国还来得更多。所以啊，事实证明啊，这些人的身体是非常诚实的。今天影片到这里结束，喜欢记得订阅，不喜欢记得一定要把我封锁。我是八小姐，拜拜。